了挂了，对呀。谁给你打的？啊？我俩没有啊。离近了。有个水吗？你看我的这挺。可以啊，不知道你要快的话就多快。啊？是那种高吗？是那个特色的那种高。材料也挺好，你看里边那个纹路，松木的。
材料也好，松木了。用红木雕一下。角度，你往那边，从这边看。啊，看不见高了，那就看不见高。没有你，我就拍了个鲜艳。太清楚了吧也。材料还行，松的呢。
可以了。这是用力。